就聚合收多，就猪血、一呢、一人才能养肺吗？大家可能要失望了。欢迎你们来到这边食品。到了秋冬季节，很多地方的空气质量都变差了，所以很多人就开始养肺。怎么去养呢？不少人还是想到饲料，煮一些猪血、一呢和薏仁等食物。先说说猪血，猪血进肺的说法如此流传，是因为不少人在做完猪血之后，发现自己排出的大便是黑色的，而网上不少言论都称，这其实就是把吸进肺里的脏东西给排出来了。可实际上，大便变黑的罪魁祸首是动物血中含有铁元素和血红蛋白，这两种物质在肠道里经过一系列的反应，最后会生成黑色硫化亚铁，和肺中的脏东西并没有什么关系。所以大家把猪血当作一种普通的食物就好。就目前来看，没有任何研究能证明猪血能进肺。至于婴儿和薏仁等食物，是因为在很多老百姓的心中，白色的食物往往都有平喘、镇和、祛痰的功效，这样子就能起到养肺的作用。但对于绝大多数的白色食物，比如婴儿和薏仁等，目前都没有发现在呼吸系统疾病方面有防治作用。其实，有些人吃了这些白色食物之后，确实会有一种养肺的感觉，但这和这些食物本身并没有什么关系。是因为食用它们的时候，往往会带有一些汤汤水水，所以能缓解喉咙干燥的感觉，让人体感到更舒服。那到底怎样去养肺呢？爆炸营养课堂的营养师给大家提4个建议。首先要戒烟，并且避免二手烟的吸入。吸烟对肺有害，相信大家都知道，它其中含有的尼古丁、有毒气体、重金属及致癌物都可能对肺部造成伤害。其次，要经常运动。肺本身没有主动扩张和缩小的能力，它的活动是依靠呼吸相关肌肉的运动来实现的。研究发现，提高呼吸相关肌肉的肌力及耐力，有利于肺部的健康。然后，饮食要均衡，希望大家能记住，人体是一个整体，健康也是个系统工程。当你饮食均衡合理的时候，身体变得更好了，肺自然也会变得更好。最后是可以打疫苗。要说保护肺最直接的办法，可能还是疫苗。比如说，接种肺炎链球菌疫苗就能大大降低患上肺炎的风险。不过，疫苗不能乱打，大家需要先去咨询专业的医生。